一落锁，清·纳兰性德。过尽瑶山如画，短衣匹马。萧萧落木不胜秋，莫回首斜阳下。别是柔肠萦挂，待归才罢。却愁拥挤向灯前，说不尽离人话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身着短衣，单枪匹马，走过一座座风景如画的山峦，树木不敌秋霜，落叶纷纷飘坠，夕阳下切莫回首望乡，这样只能徒增伤感。离家之后，与你彼此深深牵挂，只有等回家之后，这牵挂才能放下。到那时，我们会灯前相对，有着说不完的情话。